学折纸艺术，动手又动脑。你好，我是折纸王子，欢迎收看这个视频。我们来折一款爆炸信封。这是信封的外观，只要用力拉这里，它就会打开。我们看一下它的效果。你可以在里面写上文字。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它的制作过程。我用的正方形纸边长15厘米。首先把一个角往上折，然后再把这个角往下折。我们看下面需要露出一小点，右侧角往里折，折向这个交叉点。左侧也一样，指向这个交叉点。上面的角往下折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把这个角塞进这个角的里面，这样把它收好。我们看一下如何展开，这样捏住它，把这个部分往下拉，你可以在里面写上文字，重新把它收好。再试一下，好，这段视频我们就到这里。旁边是其他的折纸信封，这是另一款折纸信封，这是带叶子的信封。